什么？家里还有没有传奇第十九弹啊？有啊。主要第十九弹呢？也有。那白银版有没有啊？那肯定有啊。哎，老婆，那给我开一点啊。给你开可以的，粉丝说了让你做个挑战。什么挑战？一分钟之内挑战地铁跑酷躲金币，不能超过五个，你敢不敢挑战？不能超过五个啊？可以啊。一分钟之内。嗯，那你选个皮肤啊。我就选这个。啥？超级奇迹配这个传送器滑板。超级奇迹配这个传送器滑板。对。那来吧来吧。OK。 来准备开始。一分钟啊，一分钟不能超过五个啊。哦哟，吓一跳。踩上去再踩单，你不踩单呢？哎，现在一个还没捡到。呀，这滑板很秀嘛。啊，嗯，这滑板很秀嘛，感觉跟那个幻影差不多。完了两个啦，上去啊，三个了，还有三十多秒啊，还有三十多秒。还有三十多秒，别给我秀错误了，我跟你讲啊、哦，还有三十多秒了啊、哦，二十多秒了，还有二十多秒，已经三个了啊、哦，注意了啊、哦，注意了啊、哦，十几秒了，好，十二秒，看一下，没有捡到五个就可以开啊、哦，捡到五个就不能开了，三，二，一。OK 啊 OK， 挑战成功。这个字很难，没人能打出来。来吧，那这三包就给你了啊。来，第一包荣耀版，传奇版，看一下会出啥。哎，又是哎，哎我去，咋运气这么好嘞？我是狗哎！第一包就出 USR 卡，高斯奥特曼的 USR 卡，可以，手气还真不错。来，第二包荣耀版。哎，这包会出啥？哎，这 AOG 亚卡，还有一张什么？还有一张是 H 小明，都是怪兽的，怪兽不喜欢啊。太虚了，都是怪兽。来看一下白银版，白银版会出什么？白银版，看见能不能出一张好一点的？哎 ，U 亚卡，哎呀，真的服了，全是怪兽。白银卡，太坑了。还有一包，这个还可以出 SVR 的。哎呀，我去，太坑了吧！哎呦我的妈！